夫人果然不同凡响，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如今还学会打架了。我那也不算打架，顶多算讨债。还顶嘴是不是？嘴上说着不在乎，转头就跑出去找别人算账。我要是晚到一点，你这小脸就被人挠成花猫了。在你脸都被你捏肿了。哎，不过你今天怎么知道我在茶楼啊？你那点花花肠子我还不知道。虽不介意那些流言蜚语，却介意在背后推波助澜诬陷你的人。你这种不吃亏的性格，不讨回来，怎么肯罢休呢？知我者，周少爷。知道错哪儿了吗？我错在不该打架。啊，怎么了？难道不是吗？你错在对我隐瞒了真实想法。我是要与你携手共度余生的人，你如果什么事都自己扛，那我这个夫君岂不是很失败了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现在我可是全城最让人眼红的女子，而且我想什么你不是都能猜到吗？不是每次都那么幸运的。你答应我以后不许瞒着我，如果一定要做有危险的事呢，要带着我，我打架很厉害的。我答应你。就这样。今天月亮好圆啊。青丝摇琴上，三星跳云下，雨中人坐上花甲，春风绵绵，云是正行，女生多指甲，红袖招金香，岁月摇琴房，春春含羞又